哎呀，讲到底哦，因就是无相信我这个新妇啦。哎，奇怪呢，我已经替因立个生一个囡仔呢，因阁这么无信任我这个新妇这个太太，敢讲我伫因眼内就是一个水性杨花的查某？我愈想愈相信啦，对阮怎么足失望的啦？莫生气，你分贝有较悬啦吼。哎呦，人不是讲冤家无好话。我相信你大概不是调岗的阿姨，就是较生气，才会安尼口不择言。你莫甲伊计较啦。我无得靠，这是暗藏在心内的真心话啦。我已经不知影应该相信谁。对我来讲哦，即卖已经无可能阁倒去迄个厝，继续甲因做伙生活。若是还不知影，就先莫倒去嘛。妈。那你也不是无后头厝的人，无需要委屈家己哦，一定要跟相报社会。若想要老的，做你老的，妈妈好你看。妈，来，食甜的哦，甜汤，安尼心情较好，好。小春啊，妈妈是咧想讲，你哪会记得？我伫这个世间上上重要代志，不是学去爱看人的头面，咱只要学会晓，家己过了幸福快乐安尼好啊。你妈妈伊呐就是上幸福，妈妈讲了忘掉，心情不好时阵呢，食些甜的，心情就会好啊。来来来，你家过去我想要吃的甜汤，姐姐。有吃有饮就无烦恼减肥，明仔再吃讲。小春，妈妈想要跟你回去的，我今日想过冲动你啊！明明知恁大家的个性吼，啊生气起来，然后哪有可能讲什么好听话？啊，我都跟伊一句来一句去，硬要变成输赢，这个张明武哈尔啊歹看。不过，你看文章哦，我都好好，是的。妈，这不是你的不对，我是你的查某囝呢。啊，你看到我受到伤害，被人批评到无一块好，你当然会跳出来维护我。附议附议，虽然讲哦，冤家无好话，啊，不过前母讲迄句是有较超过哦。什么外遇的经，听了我嘛是就是气。你家己嘛要讲，冤家就无好话啊。我相信秦某，伊毋是超工要安尼讲的啦。我再讲，我相信哦，伊也遐尼啊生气，遐嘛是想讲要维护家己的后生嘛。阿辉弟总讲一句，天下别不信。是讲，阿即马代志是要安怎才好？阿即马打你红灰头。绝对无可能讲好听话嘛，那有需要去问，需要去讲。我看吼，这几天你先住落来，等大家气消，你再找文章好好讲。妈妈永远是迄句话，妈妈好你靠，啊，恁两仔上好了，紧吃啦，吃了紧休困，来来来。哎、欸，对，妈妈，我今仔日哦要陪姐姐困伫客厅哦，啊，你要陪我？哇，我哪有可能陪你？我头壳戆着讲啊，这遮尔啊沉，啊，眠床遐尔啊好困，哇，我若困伫遮哦，隔两下起来，我腰酸背痛，唔是别人听，是我家己听嘞。哦，我才无可能遮尔啊食力嘞，对啦。我即马想讲吼，今年我哪会记你另外一件代志？咱人心情若无好的时阵，都爱对家己搁较好咧，安尼才对得起家己，知无？好嘛，这句真正阁是一句至理名言，果然是最强老妈。嗯，你能讲吗？爱人拜托的，卖讲老。想笑脸的啦。哦，你看这第一暗心情就好对笑啊吼。你大家讲起要困起起。我是坐伫遮尔的，是你甲你揢棉被出来，讲叫我困遮哦。今日寒着啦，你甲小熊困遮啦。哎，你有戴口罩啊？疫情期间。防疫你我有责啊。病毒。好啦，紧食。
其实家传讲的并无唔对，伊的瘟魔赵重生就是小八，就代表已经要见阮的婚姻佮家庭。而且伊甲赵重生虽然相爱过，啊，不过迄种已经是过去的代志啊。伊要嫁予我进前，我嘛拢知影。我实在是不应该为着这款代志甲伊冤家。唉，今日本来就要好好啊，那母子误会愈来愈深。是不是我对伊无处理好，代志才会愈来愈复杂？我知道，啊，你坐两日客厅，是不是为着今仔的代志困袂去啊？坐下。其实我嘛同款啦，啊，一个好好的新妇哦，虽然你让我气走，我嘛感觉足后悔。文章啊，我今仔日讲话是毋是伤过冲动啊？我想想的哦，啊，秋红哦，是一个真明理的姊妹啦，啊，娇春是一个真乖的新妇。啊！我今仔日个讲遐个歹听话，安尼伤害因哦，煞安尼拍歹大家人的感情啊！啊！我知影今仔日你是为着要维护我，替我抱不平，而且安尼啊，你无做唔对，唔对的人是我，为着小可代志甲家传过去，而且我甲赵重生合作嘛一段时间啊。伊这个人人品袂歹，对人嘛真有礼貌，伊毋是你讲迄款渣男啦。啊，其实文珍哦有甲我解释啦，啊，迄阵我有差一点仔哦，气到要脑充血啦，我一句话拢嘛听袂入去。赵重生哦，至少真尊重我，是家纯的翁婿，又甲家纯保持距离。啊，我嘞，根本无尊重我家己的太太。唔呐，陪 Carol 去病院，搁温满意，甲赵重生比起来，我做了真正不够好。袂歹哦，啊，你知影要检讨家己，啊，该要反省代志。你真正是一个好翁婿呢。我若想遮好哦，家顺就袂起家登去后头厝啊。啊，真简单啊。啊！那恁明仔哦，甲我做伙来去高雄啊！啊，亲身哦去甲亲妈啊，甲有家存回一个室内，啊，先煞甲家存接定啊，安尼唔就好啊？妈，你是讲你要陪我去回室内？你敢会感觉委屈？哎呀，代志是我造成的啊，而且我对因的态度阁遮尔啊歹，为着你的幸福哦，我受一点仔委屈不要紧啦。妈。你现在变得跟以前真的很不一样了，当然也不一样。若是以前的杨美玲，我确实是做不到，也不向任何人点头。不过自从您爸过身之后，我常在想，若是今天这件事情我做是您爸处理，他要怎么做？不过很奇怪，我在想的时候，我在脑海中就会浮出恁爸的影子，哎，那就参照恁爸咧教我安怎处理代志呢？妈，你是不是在思念爸？当然啦，恁爸是我的翁婿，也是我的伴，有伴牵手一世人是上幸福的代志。失去伴迄种痛苦甲寂寞，我上了解啦。文章啊，我希望你甲家存哦，会当好好把握一段姻缘，我会甲你斗相共。妈，多谢你。免说多谢啦，我啦，啊时间无早，较早困嘞。明仔哦，咱做伙去教官啊，去甲家存接转来。啊，你甲讲，你需要伊，这个家吧需要伊，吼、哦，啊，甲接转来，大家做伙团圆。